态度真要紧。面对苦难的态度 ，attitude， 我人这个青少年，你会当把这个字来记咧 ，attitude。任何物件，无论你拄着啥物代志，你拄着的代志无严重嘛？你拄着的代志对你会成做一个祝福，还是咒诅？你拄着的代志对你是好还是歹？毋是伫迄个代志本身，取决于你的态度啦。要讲阿免无？你的态度若健康，你的态度若有信仰，有健康的态度、光明的态度，只有信仰的立场，你的态度徛在伫遐，所有的歹事后来拢要变做对你的祝福，因为苦难就是祝福的什么啊？外衣啦。苦难就是祝福的外衫啦。一个人，伊若惊，一个人伊若看到代志，伊就开始拄着这样代志，伊就烦恼；拄着这样代志，伊就埋怨。你伫好事你无感谢，伫歹事你硬后念。我甲你讲，你拢看袂到上帝的祝福。这世间上凄惨的两种的人。一种是上帝祝福伊，互伊行伫顺境的中间，伊毋知影通学乐，毋知影通感谢，毋知影通奉献，毋知影通参与来服侍。伫顺境团，伫顺甲袂记上帝，顺甲伊嘛带家己落去伫另外一个足无用的中间。迄个顺境无互伊带来荣耀上帝利益啦，顺境不一定对你造成祝福。另外一种可怜的人，是伫苦难的中间，拄着伊无欢喜的代志，伊就互迄个无欢喜拖来走；拄着伊无爱的代志，互迄个拖来走。一点仔地方力拢无，然后一点仔伫迄个瞬间看无着基督徒的品行甲气质。那安尼，迄个苦难，迄个无爱的代志，毋若袂造就你。若袂锻炼你，搁较无法度伫你的心中看到迄样代志会当互你荣耀上帝利益啦，对不对？咱咧讲基督徒水的所在是，上帝若祝福你，互你会当平顺，你就拿谦卑，因为知影这是上帝的恩典。上帝若祝福你，你就拿做恩典了后，你就知影感恩奉献、参与服侍，然后去做人，搁带人来。温地主的脚步，定伫苦难中，你敢若好好徛在伫你有基督徒应该有的这份，好好相信上帝要造就我，好好相信伫这个苦难的中间，只要我若徛在，我吞忍徛在，有一日，这个物件要塑造我，让我的灵命，让我的生命，让我的故事跟别人不一样。然后伫这个因素落去了后，基督徒无论是顺境逆境，到尾也拢变做一个真水的画面。呀，我来就今仔日的圣经，咱甲这三个圣经再来斗阵读一下好无？使徒行传1章81节来。可是圣灵临到你们的时候，你们会充满着能力，要在耶路撒冷、犹太和撒玛利亚前进，甚至到天涯海角，为我做见证。圣神啊，临到伫你的时，你要得到能力，对耶路撒冷、犹太、撒玛利亚，到伫全世界做我的见证。各位唔通袂记得？当耶稣咧讲这个话时，当国外的驻地的学生咧讲这个话时，毋通袂记得耶稣啊，你已经是一个失败者，33岁互人掠伫各个他山顶死伫遐，毋通袂记伊学生互人吵到走无路。
耶稣死啦，学生抄到全部路，大人惊赢四线。城市竟然伫遮伫迄个状况下面 ，at that situation， 才会讲圣神啊，临到你，你们这个能力以后，啥物要传到全世界，是放甲所应允的事，落差有大无？落差真大。目睭所看见的，基督这耶稣的军队者，掠的掠，拍的拍，因为这个落差，你心所爱的，你所期待的，甲你目睭前所经历的，我一段落差的时，你要安怎？你想迄个落差，开始甲你的信仰、甲你的信心、甲你车倒落来嘛，甲你刮倒落去啊嘛，还是使徒行传拄啊对遮来开始？是否是耶稣死啦，互人定死过啦，上主足的死啦？是否是遮个耶稣的12下生一个搁吊刀去啦？吊刀，毋是干那吊刀死，吊刀到吊伫树啊，搁伫树啊落落来，伊会骨头叫刺破，等来都走出来。哎呀，耶稣啊，你死到遐尼可怜，你学生遐尼歹看，恁即款的团体也搁咧讲做见证，到天边海角，见笑啊见笑，因为信仰拄啊对遮来开始了。因为信仰大要对你的人生上破起、上艰难。你若有信仰，你的信仰要对遮来开始啦。要讲阿免无？所以那艰苦的人，你哪来外叫上帝领受这个？你要大心相信主啊！我要亲像早前遐个基督徒，我要来领受这个应许。虽然现在我目睭闭开，我看袂到。但是我相信，我嘛决意要安尼来掠牢这个，我要照这个模式来行我人生的路。我要甲你讲，我就是一个见证，我照安尼行出来。我即句嘛有真大的胆，但是我要继续安尼行落去，因为这是一个见证的路。逐个人的人生有真侪苦楚、艰难、事件，但是做一个基督徒，你袂当甲你的事件杀走，你只有欢欢喜喜、流着目屎、吹着口哨，向前背着十字架走。然后你回头一看，你会看见你的生命已经不一样。你阿免无？咱的信仰所是要对遮开始的信。